好，我来派入院手续，也是急诊室护理人员帮我的单呢。好，我是一般的健保病房，也是爱自费产业病房呢。自费产业病房，我送人病房，也是单人病房。送人病房。自费送人病房的费用产业是1年1000个元，做得冇？做得。好，急诊费是350个元，请问同病人是乜嘅关系？我是日本人。我麻烦写一版同意书同自费同意书，来，一位写病人嘅名嘅，一位写人嘅名嘅，电话同手机号码，一作係自费同意书。只會愛自費產業1年1000個元嘅病房，請提一位寫人嘅名嘅，還有同病人嘅關係。寫好咧，請看一下。咁麻煩看一下一般同意書嘅第5點，那係用人們張先生嘅病房號碼，做得本記啲冇？做得。佢請提一位叫同意，一份一般同意書嘅第2列，紅色單呢本留順，第1列白色單呢。請連同自費同意書，還有入院通知單拿到急診室，交本護理人員派你入院報到哦，咁樣就完成入院手續咧。好，按仔細哦。唔是聲音。